要来关心政治焦点，基隆市长谢国梁可能被罢免案件的最新状况是，联署书已经收到了4万多份，但是选委会你看这样子一箱箱载着的是他们要寄出的2万多份查询单。这查询单意思是，民众如果你收到，你要在这上面再签名，表示说这份联署书确实我真的有写，是我的意思。那如果你没有回传的话，你原本那份联署书就可能会被作废，这就让公民团体他们非常不满，质疑是选委会想要让罢免无法通关。因为他们还发现了这一份资料，7月份的一份罢免选务经费表格当中有一项邮寄费，邮寄费的金额多少呢？你看总经费是大概290万，邮寄费就占了里面的187万。那公民单位他们说算一算哦，这一次寄出2万多份查询单的成本差不多就是这个价格。可是这份表是7月份定的，所以他们质疑说，难道当初在联署书还在统计的过程当中，你们就已经做好准备要来把联署书退回去的意思吗？质疑说这不是先射箭再画靶，想让有效联叔叔砍半罢免不过关。货车上载着一箱箱纸箱，里面装着4万多份第二阶段罢两联署书，送进基隆市选委会查对，其中1.3万份联署书才被怀疑有问题。近日又传出民众收到查询单。查询单写下基隆市选委会提醒，要勾选联署人名册是否为本人签名，还得寄回选委会。不过议员接获陈情，有一家四口全员收到查询单，被怀疑难道刚好四个人都有问题？每个各自都是工整的誊写，之后再把每一个人的印章一一的印上去，这样子的联署书还被寄送查询单，完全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。19号罢免选务的经费表被流出，其中一栏邮寄费正好就是2万多份。不过这份经费表早在7月初就编好了，罢两团体质疑根本是先射箭再画靶。为什么43000多份的联署书需要寄送到2万多份这么大量的确认单？因为我们认为它都是在刻意降低罢免的成功率。经费的概估是为了查对作业所做的出估表，与查对不相干。选委会被质疑搞小动作，就是要没收罢免二阶联署。我们选委会呢，是由各个不同的党派，而且有很多法律专业律师所组成的，其实跟市府没有直接的关系，他们依职权也是独立开会、独立运作。谢国梁面临罢免关头，是否能继续坐稳市长之位，恐怕得等到查对时间截止才能揭晓。华视新闻郑佑谦、黄瑞麟、庄若平，基隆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